我们为您提供一套用于变压器安装、维护和维修的设备。UVM 脱气装置用于去除变压器油中的水、气体和颗粒物，加热后给变压器注入干净的变压器油。BV 真空装置实际用于排出变压器中的空气，它可以从变压器油箱中进出空气、化学生物、辐射性的气体和蒸汽。这些气体和蒸汽在变压器运行期间居住在变压器中。摩哈维希装置用干燥的空气吹扫变压器箱，吹扫可在维修过程中保护变压器贴心，免受大气湿气的影响。该产品显示针对变压器油脱气、变压器抽真空、向变压器注油并保护其免受空气中水分影响的综合解决方案。模块化布置提供了使用灵活性，如果只需要进行一次操作，则无需将复杂的设备运输到现场。每个设备都是解决特定问题的独立单元，这是一个巨大的优势，可帮助节省昂贵且笨重设备的移动费用。如果您已经拥有并操作了其中一台设备，则可以随时添加另一台设备以增强和改善设备组。有了这个优势，您可以解决变压器维修和保养中的任何问题。请在留言中让我们知道你的想法。有关更多信息，请访问我们的网站 www.globecore.com。